果然啊，情绪很荡。哎，我听说小小也来了，怎么样？你还好吧？还好吧。有事没事儿？这个，帮我给他。走了。哎，要不要去我那儿？干嘛？滚！ 你这是纯属，你纯属要杀人吧你！姐，刚好就得给你撕，要不然你这更疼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姐，我来给你老腰做个马杀鸡，放松放松啊。什么腰？哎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姐呢？是小腰，小仙腰，来来来来来，捏捏啊。姐，我这劲儿大不大呀？疼你说话啊。还行吧。真感觉这腰没那么疼了，真的？嗯，看来邢医生拿来的药还挺有效果啊。那我再去帮你拿一点。哎，把我手机给我。嗯，来。我包呢。秦飞，格物把西西带走照顾了。他说他这段时间治疗状态效果很积极，效果也不错，所以你不用担心。给你的护药你记得用，虽然对你的行动有一定的限制，但是会起到保护作用。膏药呢是舒筋活血的，腰痛的时候可以贴，能够减轻疼痛，减少炎症物质的积聚，促进血液循环。哦对了，你拍摄的时候运动量大，容易出汗，所以膏药不能一直贴，容易引起皮肤过敏。我给你准备了一支外用的消炎膏，可以交替使用。真的，姐，你转过来，我来给你贴。不用了，某人说了，贴多了会过敏。某人？嗯。今晚的月亮很美，有空的时候可以出门散散步，放松放松。以为什么？以为我走了，失望了？我有什么好失望的？我又不知道你来了。邢医生，
你不会以为我是专门来找你的吧？自立。行，就当你什么都不知道。不过麻烦秦女士以后想要找我的时候，能不能提前给我发个信息呀？你什么意思呀？你的意思是你很忙，必须要提前预约是吧？是我不想错过你。金小斐，你还记得这是我第几次给你撑伞吗？第二次？什么第二次啊？这是第三次。小时候的事情你忘了？对。夜的安静，雨的呼吸，只因为你变得动听，深藏几曲想念秘密，心里到嘴边却只剩沉郁。绯色的你，明媚的你，灰色的你，垂眸的你，所有的意义在我眼底只是你。从未对你说明，我先回去了。从未那么坚定，各部门注意，开机打板。微微，你最近都没怎么吃东西，你能行吗？小瞧我，你还是担心担心你自己吧。各就各位，准备。开始。情况现场，姐，医护人员，医护，医护，秦飞，姐，疼不疼？秦飞，我帮你把这个，哎，别动，别动，我腰不能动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没事吧？没事，你，秦飞，姐，哎，别碰他，马上去叫救护车，快，叫救护车，叫救护车，快点。怎么样？哎，美兰，什么事儿啊？秦斐送到我们医院急诊了。别动我了，疼死我了，狗子，快快快！
说你这嘴真是有毒啊！刚说要和谢医生保持距离，这下倒好，把自己送人眼皮子底下来了。还有柯菲菲，你就别叨叨了，剧组肯定封锁消息了。哎，我就算是在医院，我也能跟他保持安全距离。你再喝点吧。俺不喝。金粉，金粉，怎么样？停。对对对，再对一点。邢医生，不好意思啊，这里毕竟是医院，人多眼杂，咱们要保持安全距离，如果被自媒体人看到，那就不太好了。行，我听林美兰说你拍摄时候受伤了，送去了急诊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林美兰这个人你也不是不知道，他就是说话比较夸张嘛，辛苦你跑一趟了，医院应该挺忙的吧？那你快去忙吧，谢谢啊。咖啡，我想睡一会儿，你帮我送一下谢医生好吗？嗯。哦，好。金飞，我是哪儿得罪你了？是不是因为昨天晚上？没有。哎呀，邢医生，你对我这么好，又给我送药，又来看我，我感谢你还来不及呢。谢谢你啊，邢医生。咖啡。啊，邢医生，我姐现在需要静养，要不然我们先出去。好。哎，邢医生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姐这脾气你也知道，你别放心上。还有，我冒昧的问一句，你和我姐之间是不是发生了点什么？那你是挺冒昧的，你赶紧回去吧，看着点你姐，让她好好休息，有什么事随时找我。哎，好。你俩果然是亲嘴了呀。姐，你干嘛呢？试妆呢。啊？哎，你过来，来，你帮我看看妆面，快点。你看我这个妆有没有那种在病痛的折磨中强打精神的感觉，柔弱但又不失坚强的氛围。姐，你心机了，画那么仔细，是不是想趁机把邢医生给搞笑呀？柯菲菲，我真是服了你了，我是摔了腰又不是摔了脑子，你以为我跟你一样啊？我绝对不会入恋爱的坑，不会跨过雷池一步。嗯，那你画那么仔细干什么呀？哎，小小不是为我们争取了一个星期吗？咱们总不能真把节目组晾在那儿，我自己在这儿躺着呀。嗯，明天出院去收拾收拾。啊，明天？啊什么啊？快去收拾收拾，别明天手忙脚乱的啊。不是我，不用了。化妆了，不错，看着挺有精神的。病房门口等你，小的有急报。邢医生，我出去买点东西，麻烦你照顾一下我姐啊。好啊。邢医生，最近辛苦你照顾了，等我出院以后，一定会让任思琪给你送面锦旗的。锦旗上就写“妙手回春”。或者是人医人寿。你干什么呢？作为秦女士留院康复期间的主治医生，我很明确地告诉你，以你现在的身体状况，明天不适合出院，所以秦女士送的锦旗还是留到一个月以后再送吧。邢医生，如果我坚持明天要出院呢，你会强留我吗？据我所知，医院没有这个权利吧。肉，来来来。晚了。哎，对了，行政室那边有个事儿，托我给你勾兑一下。什么事儿？就是你姐住院这段时间，
你能不能跟他统一战线？没啥。嗨，他就是怕你姐不听话，不好好住院，这不想着能给他找一个通风报信的吗？你这人，你想让我当叛徒啊？咖啡同学，愚忠不可取啊！你知道你姐这个腰椎滑脱再往严重的发展，可能会导致什么后果吗？腿麻了，从入院到现在，除了持续性腰痛之外，是不是从腿部到足跟都伴有痛感？我摔了一跤，浑身都疼，怎么了？没怎么，腰椎滑脱。轻症是无明显症状，部分患者会出现持续性腰痛，或者腰痛伴随着下肢放射性疼痛、麻木等症状，就像你现在这样。邢医生，我腰受过伤，有这种感觉也不是一天两天了，完全不影响我的生活。你现在的滑脱程度介于一度与二度之间，如果你不重视、不休养，继续任由加重，那很有可能出现腰椎管狭窄，出现神经源性间歇性跛行，弯腰或者屈髋型走姿势异常，你明白吗？你跟我说这些我根本听不懂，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有数，不用你吓我。我吓唬你干嘛？知道疼啊，还觉得我是吓唬你吗？金小斐，我不知道你现在在跟我闹什么别扭，但是我拜托你听我的话，卧床休息，别再说什么回去工作的蠢话，也别拿自己的身体开玩笑，行吗？行，这是我劝你，别在我身上浪费时间，你管不了我。咖啡同意了。饭要凉了，记得吃啊。傻笑什么呀，快渗人呢，你车叫了没有？叫了叫了，你得吃小菜的是不简单。算了吧，先走吧。大姐，嗯，我觉得咱真没必要这样，要不你再考虑一下，身体重要啊。那可以。哎呀，你别被行知指忽悠了，我哪有那么矫情，走。你要干什么呀？我是为你好。你给我站住！
为我好，我的工作，我的生活，你了解多少？你的为我好未免太自以为是了吧？我自以为是，那你呢？拿自己的身体做赌注，就是为自己着想，为自己好是吗？对。行了。觉得我特别可笑，是吧？没有。你没有。我觉得我很好笑。没错，我秦斐就是这样，没演技，没有代表作，就连知名度也都是靠大家骂出来的。我根本就没有什么演戏的天赋，但我想在这个行业存活，我也只能这样，我只能靠蛮干。现在眼下，这是我仅有的路了。我明白，如果我这样回去的话，我的腰可能会更严重。但是如果我不回去呢？你信不信不到七天，他们马上就会把我换掉。秦小斐，人脚下的路不止一条，这个世界上的职业也不止一种，你给自己的压力太大了，你知道吗？邢芝芝，你知道吗？五年前我腰受伤了，不能再跳舞的时候也听过同样的话。他们告诉我，秦斐，你虽然跳不了舞了，但你人活下来了。只要活着，就比什么都重要。你也是这么觉得的，对吗？你不这么觉得吗？活下来确实很重要，但我想要的不只是这些。我不希望我这辈子除了活着以外什么都没做成。五年前的那条路消失在我眼前了，那时候的痛苦难过我到现在都还记得。你让我再经历一次，我真的不愿意也不甘心。一定要回去是吧？是，我需要这份职业，我需要我的人生有往前走的方向。我现在最不需要的，就是自以为是的亲密关系，还有自说自话的为我好。邢医生，你有的忙了，你的维维来了。嗯，人呢？明明看见在这儿啊。快走快走，冷死了。邢医生，还等什么呢？你心上人都走了，还不快去追？你的女神都着凉了，快点去献殷勤吧。怎么了，秦女士？真的吃醋了？我有什么吃醋的？我只是好意提醒你，找女朋友要慎重一点，别人家对你嘿嘿一笑，上头了。秦小斐，我不喜欢他，我对他一点感觉都没有，只是因为我接了这份工作，而且你知道我喜欢的是谁？
晚上就已经够莫名其妙的了，你现在又干什么呢？秦小斐，你为什么这么着急把我从你身边赶走？你为什么总是把对你好的人推开呢？是因为害怕吗？我有什么好害怕的？听不懂你说什么。我觉得你应该是对我有感觉的。如果你对我没有感觉的话，那季美薇缠着我的时候你就不会生气。秦小斐，你告诉我为什么不肯面对？反正我该说的要说的话都说了，就这样吧。哎呀，你干什么呀？明天节目组休息一天，把明天时间留给我好吗？凭什么呀？好啊，走吧。你疯了你！让人看到就完蛋了。如果你答应我，把明天时间留给我，我现在就放你走。行，同意，明天时间都给你，可以了吧？说话算话。